情报站，好利息哇，五告站。大家好，我是燕君。大家好，我是艺琳。现在人生活真的是很忙哦，忙到说呢，我们都是赶快趁着周末的时候买好一整个礼拜的这个饭菜的量，然后呢就赶快把它收到冰箱里面去。第一天跟第二天打开冰箱的时候，你还会觉得哇，这个菜还是好美味。可是到第四、第五天的时候，哇，你真的是觉得那叫做厨余日了，因为那些菜呢烂的烂，不新鲜的不新鲜。到底我们要怎么样呢，才能让我们的食材永远都永保新鲜呢？很开心，我们要请到我们今天的生活达人来教教我们大家哦。欢迎我们的生活达人 Joe。 我是餐饮顾问 Joe 老师。还有呢，我们来邀请到一位很讲究生活品质的婷姐。 Hello， 大家好。现在人生活真的加不赢，艺琳姐应该也是一样吧？趁着六日的时候，赶快买好一周的量，一定要的啊。然后进大卖场就买一大堆，就是准备每天用一点用一点。可是我发现，真的就像刚刚你讲的，对，都会有剩下，就是厨余日，对不对？对。是不是我家也是这样子啊，就是我们家菜买回来之后呢，可能会隔了一阵子，哎，今天没空煮，明天没空煮，后天没空煮，然后呢，到了最后一天，把所有快要烂的菜呢一次煮出来，然后我们家人就会说，给奶奶她切超掉，因为我们西大西味才被挖起啊，先煮出来，煮不住了，而且那其实是两天的量就被我们这样挑挑挑已经丢掉一半，对，真的是太浪费了。今天既然生活达人舅哥来了，对不对？一定要来好好拯救我们，怎么样可以再让我们的食材真的让永远都很新鲜呢？其实，在我们在说保存之前，我会先问问看你们，我们平常在保存的时候，我们要如何使用冰箱来做一个保存的动作？冰箱打开，然后把菜通通放进去。对，这样子吗？对。而且很多消费者他们忽略掉一点，其实我们冰箱只是做到帮我们保存它的一个使用期限，就我们在食用的一个赏味期限。对。那其实冰箱并不能帮我们灭菌杀菌。对，它只有达到一个让细菌可以缓慢生长的效果。所以很多人其实他以为我摆在冰箱就万无一失，所以才会做出像是什么我们所谓的冰箱式腹泻。冰箱式腹泻是什么？没错，你有没有经验？我吃可能前天啦、隔天的那种剩菜剩饭，吃完之后你会觉得肚子不舒服，可能会拉肚子啦等等的。可是我都有煮熟啊。对啊，但很好很好哎。很多人妈妈的思维都会觉得我已经加热，我已经杀菌了，对不对？对。但是细菌会不会代谢？它跟我们一样需要排泄嘛？啊，细菌也有尸体。哎，它也有尸体。对，没有，还有，我知道一点，吃东西有没有沾到口水？有没有？我没有用公筷的话，因为在家里一定是这样抓着就吃了。我们嘴巴里面的酵素啊，什么都在里面，所以也会让那个食物就坏掉。对，而且我们有些细菌它很容易产生它的代谢物，会产生病毒。对，这些是你很难在高温之下把它杀死。现在尤其是天气热吼，很奇怪，那个你就算放在冰箱，食材还是容易坏。然后再来是我食材放在冰箱里面都会互相吸味，像现在西瓜不是等丢西？对，哦，西瓜超会吸味的。对，我上面的鱼拿下来退冰，西瓜摆在那边。边封了保鲜膜，结果我吃的西瓜就有鱼味了，绝对不行哎，好奇怪！我爸买那个榴莲回来，整个臭的要命。所以这时候我们就会说到我们常见的四大食物的一个收纳问题。对，好，第一个就是我们一般家庭妈妈最喜欢用什么？塑胶袋，塑胶袋。还有呢，刚刚说到的保鲜膜，对，保鲜膜啊，哈，没错，保鲜膜封起来，其实它当然它有它的效果在，但是它会有一些安全的疑虑。对，是塑化剂啦，可是我放在冰箱啊。哎，当然还是会啊，因为我们一般在做保存的时候，很常它会跟食物接触到。对，那其实我们在使用保鲜膜，最好都不要跟食物接触。不能碰到，对，他们说最好是完全不要碰到，食物油会把那个塑化剂给溶出来。对，好像是这样说。所有的水果，然后我们的蔬果里面、蔬菜里面都带有酸性。所以不是只有热的问题，对不对？对。那再来是第二个，是我们一般家庭都会把它生食熟食摆在一起。这很自然，对呀，正常，因为你冰箱就那一个而已。但是你要思考一点哦，今天你生食是不是带有很多的细菌？你还没有经过杀菌消毒，可是你要吃的东西呢？是你要煮熟了，可是我们现在是摆在冰箱啊，对，你要做保存嘛，对，可是你把它混在一起的时候，你的生食细菌也会渐渐的跳过来，
是当然，因为在冰箱密闭的空间里面，对，而且它只是活性降低，它并不是死掉哦。啊天哪，我只知道那个砧板有没有一定要生食跟熟食分开，我现在还要买两个冰箱，一个放生食，一个放熟食吗？其实不需要这么麻烦哦。对，那再来是我们常看到另外一个就是吃不完，就是尤其是阿嬷，我自己的阿嬷也是这样，吃不完冰回去，隔天拿出来吃，吃不完又再冰。但是它一样，它会有个疑虑啦。其实我们一直不断的、反复的加热再冷藏，加热再冷藏。其实我们的食物它的营养成分已经都不在了。对，那反而细菌越来越多了。营养流失，你吃细菌下去啦。对，没错，你最后得到的只有病菌而已。所以应该是我要吃多少，把它分出来加热。对，没错。是。那再来是很多坏掉的东西，它会把坏掉的部分挑掉。我甚至可能会一条火腿有没有？把发霉的部分把它切掉。对，水果也是。啊，是，水果也是，对，最常见的就是水果。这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因为新闻常常有说，你那个霉菌，虽然你只有看到那一点点坏，其实整颗苹果全部都坏了。因为它的菌丝已经深入你的那个食物里面去了。对，我们要的是健康。对。我们一般呢，在正确收纳的部分，我们要做到最主要的三个优点。对，第一个一定要让食物跟空气完全阻隔。就是把食物收好嘛，这样。对，而且跟空气阻隔开来，因为我们空气当中有非常多的酵素啊、细菌啊，飘在空气当中。对，那再来是我们食物也会氧化，所以跟空气阻隔开来，可以延缓它的一个保存期限。对，然后也可以让它减少跟细菌的接触。那它的保鲜度也比较够，就细菌不会跳来跳去啊，生食跑到熟食。那再来就是我们它最好是可以耐冷又耐热。耐冷又耐热，这种有点难呢。其实不难，你要想看，我们很常在用，为什么要耐冷？因为我们会丢哪里做保存？冰箱，所以我需要我的，对，所以我的保存它就会需要到可以耐冷的程度。对，那再来是为什么要耐热？因为我们很常吃的东西，其实可能在有温度的状况之下，就要把它我就拿进去。对，那再来是材质的话，其实最好是可以好清洗的。对，因为我本身是一个很懒的人。没有人是喜欢很多的步骤去清洗一个餐具啦，或一个保鲜盒等等。对，因为其实像我自己以前我有买那种保鲜盒，对，但是我喜买那种 PP 的，讲的也是很安全。可是每次我想到说我要洗它的时候，它会有味道，然后我每次菜瓜又不能用菜瓜布刷哦，对，因为它会打花痕，它又没多久都龟龙骨呀。对啊，算了，我到最后还是塑胶袋，然后加保鲜膜。我觉得好像真的是阿莎里的，对，感觉上塑胶袋真的是好。你说塑化剂是一个问题。对，要地球只有一个环保，没错，对，大家也要很重视这个环保问题。所以呢，我们这个舅哥是怎么样解决我们的冰箱收纳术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讲到一个概念，就是有没有喝过红酒？有，红酒没有喝完要怎么办？要冰起来，冰起来。专业的红酒店他们会用一个抽真空的那种真空，就目的就是要把里面的空气抽出来，才能够保持这样新鲜，对不对？对，没错，没错，没错。真的是打不开哎，就是故意不让我们吃饭，意思是帮助我们减肥吗？要让它达到完完全全的密封效果，让你随便倒都不会漏，甚至我们倒过来倒都不会漏。钱买两个冰箱吗？没有，答案应该是没有。所以我们的生活达人到底用什么样的妙招，把我们的冰箱的食物可以永保新鲜，对不对？对，那这时候我们来看看我们一般在家里面常看到冰箱的一个状况。好，来，我们先看看这一头。对，哇，好熟悉的感觉哦。我们家不就这样子摆？这些我都有啊。对啊，你看你蔬菜买回来就这样子嘛，然后呢，番茄没有吃完的话，你看。就是保鲜膜的盖下，这个就是我的。而且我刚说的保鲜膜啦、塑胶袋等等，就是这样常看到的部分。很合理啊，对，合理啊，很棒啊。但是来，我们再来看看，我的冰箱会怎么做 ？Oh my god， 你的冰箱好整齐啊！而且东西都一目了然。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我们的蔬菜的部分，这个是我已经处理好，已经把它摆在我们的保鲜盒里面做一个保存的动作。对，那跟我们这样子一袋一袋摆着。啊，其实不只是观感，甚至是什么，它的保鲜度，对，还有再来呢，我们这样一袋袋摆着，其实细菌也是一直不断的在互相乱窜。对，因为你那个袋
胶带又没有绑好，而且我们塑胶带就从外面就直接拿回来，其实我家的冰箱已经进化成这样，以前是这样，以前是这样塑胶袋，你改变了。像刚刚老师拿出来一整盒都是已经切好，对，没错。光是先做，我光先做这个动作，我做菜速度变很快。以前我怕蔬菜会烂掉，所以我不敢先洗，对，没错。但是如果把它装好以后，我每次我有空的时候我就把它切一切装好，啊，要煮之前就整个丢下去就好了。哎，你说那什么先切好先放保鲜盒，我家也有保鲜盒啊，也是一样玻璃的啊，也是一样这样放进去，也是一样烂掉。对，我觉得不行嘞，你没有要马上煮的话不能先切，像我也是有这样子装啊，可是我装进去那东西还是放不进去，不敢塞乎它。哎，因为我们没有做到所谓刚刚说的，我们要跟空气阻隔，对，空气阻隔之外，其实我们要有密封效果存在。嗯，那个密封盖就是密封。对啊，我们家也都是这样盖。但是我们在盖起来的时候，还是很多空气在里面啊。哦。对，所以我们其实会做到一些比较属于类真空的部分，让里面的空气减少越多越好。哦，原来我们一般的那保鲜盒是没有这个功用的。如果一般保鲜盒就是有空气嘛，那你再盖上去，空气还是在里面嘛。是啊，其实我们讲到一个概念，就是有没有喝过红酒？有。红酒没有喝完要怎么办？就是要冰起来，冰起来。专业的红酒店他们会用一个抽真空的那种真空，就目的就是要把里面的空气抽出来。哦，是，才能够保持这样新鲜，对不对？对，没错，没错，没错。那我们食物要怎么真空呢？总不能全部都往肚子里面塞。是我今天有带两个我们的这种保鲜盒来，嗯，而且我们一般在做的时候，你看我们看到其实都是非常非常的扎实，封的好好的。对。但是有时候在操作的时候，我们在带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慢慢的看看它的密封，你看已经有点侧漏了。这个没办法这样子摆啊，根本不能摆一起。今天老师带来这个，让你随便倒都不会漏，甚至我们倒过来倒都不会漏。这么好，你是不是有做起来？发现到它很特别的地方，它旁边没有扣子，对，为什么？旁边没有扣子，那你怎么可以扣得那么紧？因为我们就用到我们刚刚说到类真空的部分，利用大气压力的部分，让它整个吸附着、粘着，对，这样子就可以达到它所谓的真空效果，甚至是不需要扣环。对，因为其实像我这样早期就是买这种的啦。对，我也是啊，我到现在还是有啊。而且用久了，其实这个会沾颜色。是。吃西瓜就红色，对，吃芒果就黄色，对对对，凤梨变黄，对，到时候就变彩色。可以稍微说一下，是因为我们一般这种 PP 材质，对，或是 PC 的材质，因为在我们在清洗的过程，我们用菜瓜布会磨损它的表面，对，所以它会有刮痕出来，对，那这些刮痕就会开始藏污纳垢，身上材质你用久都会变什么？都是雾掉。但是我们的玻璃会不会有这种状况？啊，其实是不会，甚至是我们刚刚说到的，它的密封效果非常好，对，好到了，我们可以试试看该怎么样把它打开。你是故意不让我吃吗？说打不开？我们可以试试看。叶玲姐，换你试试看，真的是打不开哎，就是故意不让我们吃饭，你只是帮助我们减肥吗？要让它达到完完全全的密封效果。对，所以它就不会流出来了呀。对，没错。但是你要怎么样把它拿出来喝？当然，我们现在密封好，也还是要把它拿出来吃嘛。你就说，现在是利用类真空的技术，把食物都封在里面嘛。没错，而且我们非常饱满的把它整个密封在里面。对。所以达到我现在就算倒着甩它都不会倒出来。对。是。那其实我们有个小技巧。嗯。我们这边有一个圆形的一个压环。对。那中间其实我们已经把空气挤压出来，我们稍微把它拉回来。啊，让我们的空气再泄回去，再跑回去。来，我可以教你们怎么做使用。好，就我们在做的时候，把它往下压。对，你会听到空气怎么泄出来。有。你刚刚说到，我们要让它做到类真空的效果，所以要把里面的空气挤压出来。对，那中间的压环这个扣环，把它压下去。嗯，对，让它整个空气完全是跟外界阻隔开来的，这时候就会达到你完全打不开的境界。哇，就这么简单。这样不会流出来，然后又可以保持新鲜。哎，我都不知道进步这么多，我还在用那种旧的。我觉得最棒的地方就是，它这个扣环，你每次扣的时候用，它有的会从旁边断掉。对，可是这个都没有这个问题啊。嗯，然后而且如果说像它没有扣环的话，它收纳也很方便。没错。那你说你这个是玻璃的，其实我也是买过这种。然后呢，那时候才刚刚才流行那个玻璃材质，我们还专程去韩国买一个回来。然后呢，想说那应该没问题。结果你知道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放进微波炉。有一天我妈要带便当，我说：“哎，玻璃碗那个不见。”我妈说破掉，因为放微波炉里面。嗯，因为加热的关系。因为我们带过来这一个，它更厉害的是，不只是这它的密封效果这么好，它甚至可以耐热，可以达到做烹调的一个手法。
啊，所以在像我们这么懒的一个人身上，对，我可以从保存到烹煮，那烹煮我吃不完，我可以再进去保存，然后再回来再做烹煮，当然可以是一个循环性的做使用。我拿出来，我就可以直接进烤箱，从冰箱拿出来耶，直接进烤箱，那个人力真的很多，没错，对，而且就别亏啊，是，而且我吃不完怎么办？对，盖子盖回去，我再冰回去。啊，所以我可以这样一直循环做使用，我不需要很麻烦的一直不断的清洗，少洗了很多次，是，没错，少洗很多碗呢。那它这个耐冷跟耐热度到底是有多么厉害？广告回来之后，马上带大家来看看哦。但是我们不需要退冰，懂的，不用退冰，我们不需要退冰，我们直接做使用就好。嗯，好了，你确定没有问题？放进去，来，我们可以看一下，直接把它丢进去。刚刚是滚水，是，没错，里面是冰块。是冰块，甚至更神奇的是，我们可以在瞬间的一个温差达到120度。哦，所以你看，我从滚水拿出来，我直接再把它丢进去了。这样不行，这样不行，没问题，没问题。是，你这个真的耐冷跟耐热也真的是很耐耶。来，我们看一下哦。平平拢是玻璃盒，为什么我会裂开？会裂开？老师说呢，它呢可以很冷，又放得很热，很热又可以到很冷。哎，怎么会有这种玻璃耶？因为我们使用的材质比较特殊，我们可以耐热达到400度，那在比较零下的温度，我们可以达到-20度。你说从-20到400，没错。冰箱其实冷冻库大概是-8度啊，对，到-20很厉害了。我们可以拿出来给大家试试看。好。-20到400，哎，400的烤箱顶多也就是280-380嘛，对，可以从冰箱冷藏的状态拿出来，直接做一个烹饪的使用。对，所以它不会。我很常做这种事啊，退冰有没有？直接放到微波炉，直接放烤箱。但是我们不需要退冰，冻的不用退冰，我们不需要退冰，我们直接做使用就好。那你要怎么用啊？就是来，我们这边有一个滚水。对。你现在干嘛？你现在不要直接放进去吧。是，我就要把它直接放进去。是冰块哦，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是冰块的部分，是真的冰块。我们整个是已经结冻的状态。对，超冰的，起雾了。你确定没有问题？当然没问题。这个要是不要亏，我还要继续支持哎。不要怕，不要怕。这个我有用过，所以我可以，我愿意。你们可以靠近一点，不要怕。是，那我们直接把它放进去，来，我们可以看一下，直接把它丢进去。刚刚是滚水哦。是，没错。里面是冰块。是冰块，我们直接把它丢下去，然后再来是这样的一个比较高温的状态，都没有问题呀。我好害怕，我先把它带出来。你刚说到我们可以直接耐热耐，对，刚是再来是，甚至更神奇的是，我们可以在瞬间的一个温差达到120度。哦，你说你现在还要干什么的意思？对，没错，所以你看我从滚水拿出来，我直接再把它丢下去。这样不行，这样不行。然后我把它放进去，我都不怕，把冰块都把它放进去里面。没问题，没问题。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真的它非常非常的。检查检查有没有裂痕？没有哎，好恐怖！我第一次看这样子。对啊，哪有人这样？又冷又热，又冷又热的。这个品质就是这么好。一般我们很多人在使用的时候都会担心。所以这个是一般的强化玻璃吗？不是，我们是耐热玻璃。哦，那玻璃跟强化玻璃有什么不一样？主要是在它的一个膨胀度上面，不会因为在高温低温的一个瞬间转变的时候，它容易脆化。其实很多之前有那种新闻，就讲强化玻璃的保鲜盒爆炸。对。它就是因为它没有办法可以那个瞬间温差，很多人不知道。那其实像这种耐热玻璃就很安全啊，是，就随时冰箱里面拿出来烹煮，直接一次到底。没错，哥你也都是这样吗？就直接从冰箱拿出来。所以我今天就要告诉你们，我要直接从冰箱拿出来，就直接煮给你们吃了。麻烦帮我拿一下。好的，立刻就可以看到你这个是冷冻的鸡汤啦，没错，它这个呢就是五蔬果了，对，那一样。我们刚刚有说我们在拆解的时候，从中间这边我们让空气跑进去以后，我们再做一个打开的动作，非常轻松。对，那再来我们可以镜头可以带一下，我们看到我们里面这个是冰块，对，鸡汤，我们整个是结冻的状态。那这时候，我们直接把它放到微波炉里面去，不用先退冰一下下，不需要，微波炉要不需要。所以这个玻璃材质它也可以放进微波炉，是没错。在微波炉的部分，主要就是在金属的部分，它不会达到它的辐射反射。那因为我们是冷冻的状态，所以它可能微波时间会需要长一点点。那刚刚前面我有带到，就是我在家里面。
面，我们的蔬菜怎么摆放？我把它整个的都已经整理好。哦，你的蔬菜看起来好新鲜，好美味啊！那我这边有准备一点点的，我们加一点点我们的调味料，撒一点点的盐巴进去。好，啊，再来是我们的胡椒。哎，我发现了，这个蔬果那个保鲜度够的话，它的颜色，我们的颜色都非常漂亮。你这都已经冰过一会了耶，冰了一个晚上了。对，没错。真空的好处就是蔬菜保鲜度好之外，像苹果有没有？苹果以前不都要放盐？可是因为我家有小朋友，对，都吃那个盐水，我就是直接苹果放进去，它也就是都不会氧化呢。我刚刚也是一样。好，我们从冰箱拿出来，我把调味料加好之后，对，稍微拌一下就好了。对，我们稍微拌一下，因为我们现在要求健康嘛，对，所以我们其实要吃食物它原本的一个，应该说它的一个食物的原味，不止它的原味，还有它的营养。对，它的营养价值，其实我们不要过多的烹煮去把它破坏掉。是，我这边稍微把它拌一下。那其实我刚刚做的一个烹调方式是比较稍微比较简单一点，就是我们做调味，加入橄榄油。那但是小朋友要吃的时候会怎样？小朋友会对他们来说，它的吸引力可能不高。对，要有点挡姜啊，哎，甚至是焗烤啊。所以我今天又准备了我们的起司丝来了。哇，你要用焗烤的方式。对，没错。那我们一样直接把它铺上去。好。那刚刚我们一直强调是，我们可以直接做烹煮的动作。对。所以我把起司丝放上去，我刚刚已经把调味料拌进去了。对。再来加一点橄榄油。那再来我们把我们的起司丝放上去之后。哒啦，今天这一道菜。就已经完成一半了，我只需要再做一个动作，丢到烤箱里面去烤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所以这个耐热玻璃也是可以放到微波炉之外，也可以再放到烤箱，也可以进烤箱。哎，我觉得这让冰箱整个收纳起来变好看、干净之外，还可以保鲜，而且你只要忍热都 OK， 可以直接做。下厨的动作变很快啊，因为你想象一下那个他要做这个焗烤蔬菜，以前呢我们要先把蔬菜拿出来，对。然后呢，蔬菜是不是一次要切完？对，一次切完，剩下那些你还不想怎么办？对，像我自己，我有了这个保鲜盒之后，我就是分段。像舅老师是拿出一盒，我家可以分好几盒啦。对，然后每次就是我要吃这个，我就拿出一盒来，然后把料放一放就煮好。然后你看我这样子扫，我备料时间变快了，然后我也少洗了好几个碗。是，我们家里煮饭时间就是要这样子零散的集起来。其实我们在家里做菜，最主要就是要讨好谁。刚好家人小朋友，那小朋友吃饭的时候，其实我们有一道菜也非常方便，我们直接在我们的碟子里面，对，我们来做一个蒸蛋。哎，蒸蛋，这样蒸啊，直接这样蒸。那我今天其实因为要调它的风味，我们带了一点点煎那个煎鱼露。那一般我们在加水的时候，很多人会担心说我水该怎么加。对，哎，这个水的拿捏很重要。那在网络上其实非常多人他会告诉你，我们把刚刚的蛋壳留下来，用蛋壳来量水。啊，对对，有。最麻烦的是，很多蛋其实它最应该说它最不干净的地方就是在外围的蛋壳。对。所以其实我们今天有一个很好的地方是，我们是透明的。对。所以我可以直接以它，我们可以看到它。它现在这一条水平面，对，我们直接用它的比例来抓两等份的比例去加水就好。哦，一般在家里可能会有各式样的量杯，对，其实你今天都不需要它的，我只要直接看，然后直接加水就好。好，你放着好了，好，这样比较好照。来的，就是在两份它这样比例的水，对，没错，两份刺冰开工。其实我们这样说好了，看你喜欢吃的软嫩度了，对，等你喜欢吃越软嫩的时候，你水可以再多加一点，对。那其实它的比例可以到非常高，我们直接在里面就一样，这个是一个打蛋器，直接在里面做操作就可以了。而且还有一个要点，就是因为我们是玻璃材质，它的硬度比我们刚说的那种 PC 材质好像很高，所以你不怕在里面打蛋的时候去刮坏它的那个壁身。那这边我打完，那我们一般其实看到很多他可能会叫你倒过另外一个地方做过滤，对不对？对。可是我今天就是要方便嘛，我怎么可能又用另外一个来放？所以我直接用个汤匙，这一个简单的做法。对。我们用个小汤匙把上面的泡泡。哇，这个 paper 要倒起来，旁边把它捞起来就好。哦，这是小 paper。哎，这个泡泡在我们蒸煮的过程，它这上面其实不好看。它会破坏它的表面，是不是？对，没错。难怪我每次蒸出来都不太好看，原来割的越久，因为我都没有这道工序，我根本都不想要蒸蛋，因为我觉得好像蒸蛋很麻烦。是小孩真的超爱，我们家小孩只要那一餐里面有蒸蛋，他饭吃的特别多。真的，小孩子，那你这样捞起来之后，是不是要再换另外一个器皿才能够放到电锅里面？不需要，我们直接把它一碗搞定。对，没错。来，我这边还有另外一点点的小配料，再把它加上去。
哦，炒完蒸，炒完蒸，最爱的，对，放点花椰菜，而且我们花椰菜会浮在上面，嗯，嘿，然后再可能让它更多一点点营养，嗯哼。我现在我觉得在厨房，其实你的看你的花椰菜都没有变黄哎，对，让我们冰了一整晚，对，那我们可以放一点点的虾仁进去，嗯，这种能够保鲜真的很重要，嗯，我们的容器它其实也很漂亮，我们的透明玻璃的容器，它直接就可以盛上桌，嗯啊，但你不需要再另外再把它放另外一个容器里面再上菜，对，现在大家都喜欢po脸书啊拍照，你那个摆盘要是不好看，那真是大扣。分哎，好，这边再麻烦帮我把开关打开。好，那我们一般其实在蒸蛋啊，一般加水的部分，我们大概在1/3杯水就好了，不要过多，嗯，过多可能会让我们的蛋有一点过熟的感觉。刚好提到是我们的保鲜盒可以直接拿出来做呈现之外，对，其实甚至什么啊，它也可以直接带出去外面做使用。现在上班族很喜欢干嘛？轻食啊，对，自己做一点，等于它也可以像是一个便当盒做使用，而且我们的密封强度又这么高，所以不会让你漏来漏去，你的包包都变成你的便当袋。但我自己在用，我蛮安心的，就是其实玻璃就是最安全的材质，所以它的上盖也很安全，它的上盖也是那种食品级的啊，包括密封的细胶，所以其实像我如果这样子带上去带出去的时候。我都很安心啊。好，为什么它的上盖呢，也可以让大家吃起来这么安心呢？广告之后再告诉大家哦。怀念妈妈的味道，妈妈这样准备一锅吧。这老师都会先放，看一下卤的非常非常的晶莹剔透，这样的颜色 QQ 的。就是我们要过生日的时候，不是都是买蛋糕吗？对，那我们可以用一点我们自己的爱心，我们炖一个猪脚面线，猪脚面线，我还赏你生日礼物，哎，好棒哦！而且还是热腾腾的，对，还是自己亲手做的。我觉得那个带过去，收到的人会说：“那你锅子送给我。”碗到底的这个美味料理上菜喽！耶，焗烤，然后微波鸡汤，还有我们刚刚里面还有一个电锅里面的蒸蛋，小朋友最爱的蒸蛋，跳起来了，跳起来了，哇！这个颜色，食欲大开，哇！小朋友看到一定又马上又多吃一碗，真的，而且它又是透明的感觉，又更加的美味。那我们在上面可以再补一点点的彩鱼，哇！彩鱼跳舞。那我们来看看这个，你说它刚刚那个鸡汤对不对？刚刚还是冷冻的吗？哦，有哦，有，整个都已经冒烟冒成这样，是苦瓜的哦，哇，苦瓜鸡汤，退火退火一下，来依玲姐给你退火一下。你刚刚这个鸡汤有没有？我们可能前一天晚上没有喝完，第二天我们就直接这样子放进去啊，修修修修修修，小心烫，小心烫，小心烫，是。其实像它有很多种尺寸嘛，我自己在家我喜欢把它分一人份一人份，因为刚老师讲说小孩子，我们家有两个小朋友，对，那我就会用两人份，嗯，然后如果他们一下课回来的时候，他们就把他们的那一份直接放到微波炉微波就好，是，把它分好，每次都吃新鲜的，它的保鲜度真的很厉害，你看这个苦瓜，你的苦瓜还是脆出来的，是，对，不像去微波的食品呢，而且它这个有大有小，你看你要这样子分类。分装都很方便嘛，对不对？那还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快速又简单又新鲜的上菜呢？其实我们很常在做菜，我们都希望可以更简便，对，不需要这么长时间的一直固在炉火旁边看着它，对，担心它是割煮坏，对，所以这时候，我们拿出秘密武器来了，秘密武器是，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到所谓的焖烧锅的部分，嗯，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我们从外观就可以做一个简单的比较，是金属的材质。纸哦，我是金属材质。其实你可以提提看，这个重量是差很多了。哦，哎，不可否认啊，这是比较是啊，这个沉多了，是沉多了。它为什么要这么沉？因为我们做金属材质，那我们做到里面是完全是真空的状态，超真空的状态，那阻隔了跟外界的空气，所以我们可以达到更好的一个保温效果。超真空是超真空在哪里啊？超真空是内锅的差别吗？哎，其实也不是内锅，是在我们这一层材质上面。对，在两层当中，它其实是完全是真空的状态。那就像这种呢？是有没有那个我们的茶壶啦等等的保温杯？哎，刚好这个是刚好是摔坏的，所以我们拿来给大家看看。等一下，除了它的外观它是一个塑料材质之外，
对，那再来是什么？你看这个摔坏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它不是真空的状态，是它不是我们利用到的超真空，它里面只是一个泡棉，嗯，所以它的保温效果其实是非常非常有限的，嗯哦，所以只是暂时性的保温而已，对，没错，所以超真空的抽真空的一定比较厉害啊。再来是在我们整个内锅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到非常亮眼，对不对？对，它是一个我们使用的是一个那个我们应该说它是食品等级的一个。不锈钢是304的，当然。那在我们底部的一个特殊设计，也可以提供我们在电磁炉上做使用。它可以直接放电磁炉，对，所以我可以不挑锅。哦，因为很多人家里它是怎样，不可以有明火的。对，甚至是现在在很多的商业大楼里面，你只要有火出来就要罚钱。对，就是容易就立刻就响，警报器就立刻响。你看这个就这样子，有没有已经拉惨了？好，是，而且你看我们的厚度啊，着实度就很差很多了。嗯，那我们可以拿来做什么料理？其实我们常会拿来做焖煮的，应该说比较需要长时间去炖煮的东西，我们最常做的就是猪脚。猪脚，哎，对，一定要放猪脚。今天刚好有准备来，嗯，我们就来做。做一份猪脚给大家看看，因为那个猪脚卤猪脚，你一定要花时间去炖煮，才能够让那个卤汁啊渗到那个里面呢，是吃到 QQ 软软啊，那个酱汁要让它出来。对，来这边是这边也是老师昨天已经先处理好的，我们有先稍微汆烫过，哎，只有单纯汆烫，让它的血水还有一些杂质把它漂浮掉，对，比较干净一点。嗯，对。那这边我们的内锅，我们刚说它可以直接这样。可以直接做加热，对，我们可以直接做加热来。抱歉，来我们这边麻烦帮我开一下火。好，不只可以在纸火上，它也不挑锅。如果今天使用的是电磁炉、电金炉、电陶炉等等的，都可以做使用，通通都可以。好，这边有稍微加热的时候，把我们的一个香料放进去爆炒一下。好，好，蒜头是。这是八角，八角提香，然后去腥。嗯，那我们稍微让它在烘的过程，让它香味带出来。哎，你这样也是空烧，你也没放一点油。哎，其实不需要，哎，不需要。对，我们可以直接让它在里面做一个使用。那它不，它可以，这表示说这个锅的厚度有够。对，它可以。像这个刚刚薄锅的话，你如果在上面马上就会变色了。你对，你看，真的哎，它这样子其实现在是最大火哎。是，我觉得它这样在里面都。老师，你要不要动作快一点？会不会菜会搭？好，马上回来了。烧都变干哎，可是都没有变色哎，好厉害哦！这样很重要，材质要够好才可以，不然真的是黑掉的时候。哇，我们放一点点的葱段，对，下去让它一起。香味带出来，爆香，对，没错，然后稍微帮它搅拌一下，香味整个慢慢带出来。嗯，有哎。你说那个焖烧锅，其实我就后来问有一些朋友，他们说其实焖烧锅有对一些外宿族来说非常重要。然后像他，我朋友他就说，他那时候有一阵子在国外读书，结果他们有射精的时候才可以开火，所以他很想家的时候怎么办？对，就是只能靠焖烧锅了。嗯，因为他就是在射精在的时候赶快开火煮什么，煮一些煮白饭啦，煮绿豆汤啦，因为他就剩下的就让他去焖就好了。嗯，对不对？所以焖烧锅其实对一些没有办法开火的人来说，真的是非常重要。哎，他从头到尾都先放干。是，我们先让干料下去爆香，让它，尤其是我们是用干，应该说没有放油的状态，对，它的香料的香味才会被烘烤出来，味道才锁得住，是不是？没错。可是我很替你担心，就是这样子不会有粘锅的问题，不会，完全不会。其实像我刚刚在拌的时候，它完全一点粘锅都没有。对，才等了一会耶，空烧那边烧。那我们稍微一样，把它稍微拌炒一下就好。嗯，让里面的东西，里面的香味慢慢串上来。对，我看那个空间，猪脚直接下去，让它稍微拌一下。哦，我看这个空间好像也蛮大，所以如果有些人想要卤鸡汤的话，是不是煮鸡汤是不是也可以啊？嗯，当然。它其实它的妙用非常非常多，尤其是像有些它需要可能在炖煮一些中药，对，它需要长时间的把它的一些药性熬煮出来，甚至它的香味熬煮出来，对，那我们在使用所谓焖烧锅的部分，对，它可以让我们省掉很多的瓦斯费用，对，我先稍微把它加热完之后，再我们把我们的调味料都放进去，嗯。还是我们的酱油。我觉得这就好适合住在外面的，有没有？然后很怀念妈妈的味道，妈妈就这样准备一锅吧。而且老师都会先放酱油哦，嗯，对，让它有一点点那种焦香味出来。他们说就是那个台语叫做昏倒油啦，对不对？然后再来是我这个是我们在市面上可以喝得到一种苹果气味的汽水啦。
我们利用碳酸水去软化它的肉质，让它可以快速的软嫩，而且甚至它可以带一点甜味出来。这也是一个小配方。就是早期像我自己的阿嬷，他们都喜欢稍微偏甜一点点的猪脚。对，我也是。最后我们刚的酱油，然后汽水我们都下去了，再我们把水加进去就可以了。好，再把火放大一点。好，再加水。是，所以干料先炒。再放猪脚，是，然后才加酱油，然后等到滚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放进来这里面开始清蒸了吗？我们只要滚了，其实很多人早期啊，那种什么焖烧锅那种什么那种有一个气压阀那种低油哦，那压力锅啊压力锅，对对，那多不舒服啊，立刻最怕了，没错，而且很怕它爆开，对，很危险。现在天气热，讲老实话，我在厨房我一刻都待不住，真的，我每次做菜，现在做菜我都觉得好痛苦哦。对，而如果说今天真的只要把它滚好。放到焖烧锅里面，就不用理它。哎，我隔了几个小时，老师这个要几个小时啊？其实我们让它滚之后啦，那我们直接把它放到我们的外锅里面去，滚了之后再放这个，对，哦，在这边，对，透明的，是我们是透明的锅盖，所以其实我在等它滚的同时，也可以盖着，是我们放着，其实盖子盖着，它里面达到一个密封的效果，它在什么？它在煮的过程会更加速它的速度。那其实我们看到它差不多滚的时候，对，我们看到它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直接提到里面去。你这个不要再拿过来比了，真的，整个就是血。因为我刚刚有注意看，你看，它这个盖子有没有那么发现？它光是在盖子的密封度设计就不一样了。真的，你要怎么跟人家比啦？牙签比鸡腿，这个可以拿开的。哎呦，小心。对，那我们这边好了以后，我们等它滚了，那手套戴着，你不要围，对，还是烫，要小心。来，我们直接把它放到我们的外锅里面去。哇，哎，这样卤猪脚就可以说搞定一半了耶。是，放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去做自己的事情，去打电动啊，去看电视啊，跟女朋友聊天啊。谁在跟你呢？是开始洗衣服。那我要问打扫，他可以去接小孩。那他这样焖多久啊？其实我们这样在焖烧的过程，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吃了。对，那当然如果你喜欢，可是我不放心，我要去盯他，我这样开一下放一下。不需要，完全不需要，因为它可以达到蓄热的效果。我们刚说它把所有的热能完全阻隔在我们的内锅，在我们的外锅里面，所以其实你不需要一直不断的去盯它，不用看，而且再来是它超会搭啦，对不对？因为它是用焖煮的过程，所以它其实是有点像我们在卤东西的时候用文火，慢慢的帮它加热，哦，是，时间就可以让它熟成了，就对，没错，就做别的事，对，我们现在就花点时间让它来熟成，回来我们就来看它这只猪脚有没有 Q， 有没有入味哦。给它慢慢熬煮的这个猪脚，哎，一干没入味，对不对？它的猪脚是到底是太烂了，还是还有那个 Q 度？对呀，到底是硬硬的，还是软软的，还是我们要的那种 Q 感？是，对。我们已经炖煮了大概一个多小时，那我们这时候来看一下。好，把它带出来。哇，好期待，好香啊！立刻闻到这个猪脚香哎。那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哇，我们应该还会串出来。对。好棒的味道哦！自己炖自己，而且它焖在里面，你都不会觉得热啊。在厨房，你用电锅、用瓦斯，有没有？别放它羞红。羞红红，真的羞红，而且你还要担心它的那个会被掉的。对，看一下，卤的非常非常的晶莹剔透，颜色这个颜色 Q Q 的。而且再来，我们最怕就是我们的那个猪脚卤的不够烂。对，对，其实我们还是有 Q 劲在，而且它已经够软嫩了。是啊，这就是一个比较完美的。对，这个所以是焖烧锅，你不用担心它会不会卤到不够味。其实它在这个焖煮，而且它是说用真空的状态之下，把它焖煮到熟透，当然会熟会透，还会 Q 又会烂，对不对？对，而且我突然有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们要过生日的时候，不是都是买蛋糕吗？对，那我们可以用一点我们自己的爱心，我们炖一个猪脚面线，猪脚面线，我还赏你生日礼物，哎，好棒哦！而且还是热腾腾的，对，还是自己亲手做的。锅带过去，收到的人会说：“那你锅子送给我，也是要锅，没有锅子，锅子都当生日礼物。”真的真的，来来来，看到我们的猪脚真的是非常的漂亮。来，我拿一下筷子。来来来，谢谢。来来，赶快，
快来尝一下这个。而且我觉得它哦，用那个焖烧锅煮做出来的，它那个汤卤汁很清澈。是，你看它来用它素肉去滚来捞捞，对呀，捞捞哈。猪皮很有味道，很有味道，味道那个味道都吃进去了，是 Q 度也还在，不会太。就是有些人猪皮它太硬，你咬不动，不然就是不够入味。它这个全部都有哎，好 Q 哎！我跟你讲，那其实有些像家里面有一些长辈在，那长辈其实可能会喜欢吃比较软嫩一点，这更软哎。那我们焖煮的时间再让它久一点就可以了。对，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随便一抽那个骨肉就分离了，对，骨肉分离，看到没有？端端端，就是这样，这种感觉。因为我跟你讲。如果真的煮得太烂，有没有那个油反而会觉得恶心？对，我觉得好干，好好吃哦。原来焖烧锅真的是一家的大帮手哎！我认为这种猪脚一定要炖好久，然后一直顾，真的好麻烦。是，平常要，但是如果有好的焖烧锅就不用了。对，没错。而且我们不只可以拿来放热的东西，甚至是在凉的、冰的东西，我们也可以拿来做食用。冰的也可以，冰的也可以。今天也有准备好了。哇，好贴心哦！我们吃烧烧，阿哥吃凉凉。太好心了。有烧的汤加嘛，有冰的汤加。他就好吃哎。想不到它是焖烧锅，这样子就焖出来。焖烧锅哎，那我们要拿出来。其实我们刚刚这个是一个我们昨天熬煮的一个绿豆汤。对，那我们一样冰的，直接放到我们的外锅里面去。它也可以达到我们刚说到的保冰的效果。你说它也是也可以当焖烧锅，把食物焖熟之外，它也可以凉凉的当行动冰桶。没错。而且甚至是我今天如果我出去露营，我使用我没有使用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露营的时候或许需要什么？冰块啦，冰桶啊，等等的，来一个可以，所以我一些我们的料，是，这是我们的绿豆汤，饮料也可以放进去耶。而且妙的是什么？昨天我们是用这个焖烧锅来焖煮它，焖煮完之后我们把它放到冰箱，今天冰冰凉凉的，我可以放进去，把它盖好之后，放进去带出去干嘛？露营野餐都很方便，整组带出去就好了。是。它的这个保热的效果到底可以到多久呢？其实最少我们一般看到像是你的保温杯，对，它其实最长效都可以达到12个小时以上。对。那我们在焖煮的过程，当然还是要提醒啦，像我们猪脚好了，对，你焖的时间越久，它还是会越软嫩，因为我们的蓄热效果太好了，太强了，对，太强了。反正你焖太久，它反而太那个，太软嫩，太软了。嘿，可是说真的。哎，这个就以为呢，吃猪脚哎，我要洗会不会很麻烦？这会不会不能怎么样？不能刮还是什么？不能要怎么去清洗它嘞？其实我们做清洗，一般就是我们在家里面的锅具，我们直接在水下面用一些中性的清洁剂做清洗就好。对。那其实内锅这一部分，其实我们说明白点，就像我们刚刚另外一组，对啊，内锅直接做清洗都很容易。对。不锈钢不用怕。对，是。那其实最麻烦在哪里？最麻烦是在我们的外锅的部分。对对对。外锅要怎么清？难免我们可能在拿的时候可能会洒进去啊之类的。那我们刚刚有看到刚那个里面，可能或许会有一些它不只是塑胶，甚至它可能会有一些粘连，就粘在上面清不起来了。对。那其实我们里面内锅也是什么？来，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内锅也是不锈钢的材质，应该也是3.0的吗？所以我们也可以直接做，对，直接做冲洗，直接那甚至是我们的盖子的部分，都可以取下来啊，也可以拆开，这太棒了，这太方便了。最麻烦的就是在哪里，在整个盖子底。那这一圈呢？我们的胶条也都可以拿下来做清洗。哦，非常的方便。藏污纳垢，对对。以前的焖烧锅，你为了要洗，有没有？你整个放下去，你整个水槽都满。不是，那没得洗吧？可以不用洗，人家水槽很大，不然一般的水槽应该放不下去。怎么洗？而且它这样好聪明哦，盖子直接拿起来，对，我们直接拿起来，内外都可以清洗到，就会比较干净，比较应该说比较不会藏污纳垢了。而且也你洗完之后也好风干啊。那我可以用那个挡撸啊去洗吗？挡撸啊，就是那个中刷啊，那个什么钢刷可以，中刷可以，可是钢刷不要。哦，钢刷毕竟都还是对，因为里面不可能，里面不可能脏到哪里去，因为它是这个汤水，对对 ，OK 啊。那你刚刚还有带来另外一个法宝，让我们很惊艳的，就是那个玻璃娃娃，对不对？不是玻璃娃娃，就是那个玻璃保鲜盒。来，我们把它拿出来看一下，我觉得它应该也可以叫回春盒，回春盒，对呀。冻龄，真的是它的干那些菜全部都好新鲜哦。啊，那一样，我们刚刚有做到密封效果，现在把它做一个拆卸，一样把空气卸进去之后，来直接做打开，那会发现里面有什么？哎，还有一个是。
中型的，还有一个中型的在里面。那我们把它拿出来之后，我还要再把第二层再拿。是哦，所以它就是大个连中的连小的，我们每一个都可以直接堆叠在一起。因为有时候我们可能买了一堆保鲜盒回去，对，因为我们的需求性不同，对，有时候我可能需要大的，有时候需要小的，对。但是收纳的时候，你要每一个个别叠在，我如果不使用，叠在那边占了很多的空间，是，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不断的堆叠在里面，这样就可以省掉非常非常多的空间。哇，所以说你看我们以前的那些真的可以淘汰掉了，真的没有作用啊！难怪我辛苦又洗又切把它弄好，拿出来放个两天完了，全部都又倒掉了。真的哎，那你刚才我们这个盖子，我们也可以直接也拿进去微波炉吗？还是说我们要进去微波的时候，最好是连这个盖子不要一起下去？其实我们在微波加热的时候还是不要了，对，因为我们它是一个食品级的细胶材质，对对，那。它毕竟在预热的，应该说它的耐受度还是有差的。对，像我们底下可以耐400度，应该是还有一点啦，就是微波本来就不能密封的啦。哎，也是，对啊，对啊，是，你那我们不可能盖爆开的，不然它那个其实它那个材质是非常食品级很安全的。对。所以我们说，真的在厨房里面，真的是要用对好的工具，没错，让我们在厨房做事变得很轻松。你只要费一次工，把所有的材料都弄好了。对，你看刚做多简单呐，就这样拌一拌，弄一弄，然后焖烧锅，是，然后你可以用桌面上，用一大堆器具，一下要拿这个，一下要拿那个，妙主妇。对，而且重点是冰箱打开又好看，对，就说哇，你好会整理哦，哪像刚才那边。真的有一点难看，所以我们在厨房里面料理的时候，真的是要选对器具啦，对不对？我们才可以让我们的食物保鲜得更好，然后在我们料理的时候避免一些危险来发生，所以一定要选对好工具哦，妈妈们学会了没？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来继续吃它，我家里那些玻璃瓶可以丢掉，真的哎，因为有时候有那些塑胶胶条粘在那个里面，你有时候也是让自己很脏啊。原来我想说，我那么认真在收纳，结果都做错方法。对，真的，而且你看到这个主角，哇塞，要继续。